大权能者的囝，你着将阳光气力维护耶和华，维护耶和华，着将耶和华的名所应该得到阳光归乎伊，用圣洁的状态敬拜耶和华。请咱做起立来吟圣诗第2首，圣在，圣在，圣在 ，Holy Holy Holy，Lord God Almighty。咱做用新的界名字来做咱的信仰告别。你着真心、诚信、正义，听主你的上帝。这个界是大的，也是头一个。第二个也三亲像是讲，你着听厝边亲像家己。这两条界是转化甲神理的总根头。我用新的界名互恁，就是恁着三听。亲像我捌听恁，恁若着安尼三听，恁若三听，恁若要对安尼知，你是我的学生，请坐。请咱做伙来启应，咱用启应文摘篇，就是诗篇32篇，咱做伙来启，我来启，请大家来应。所以得着赦免罪过，得着撤销。上主无算伊的罪，佮心无奸诈。我若点点无认罪，你的手明日重重惩罚我。我对你摆咧我的罪。我一定要对上主承认我的过失。安尼，天生的人伫通找着你的时，拢着对你祈祷。你是我闪避的所在，会庇佑我脱离艰苦。我要教示你，指示你应该行的路。毋
毋通亲像毛马螺无知识。歹人会受真济痛苦。义人啊，恁着因为上主来欢喜快乐。咱做伙来祈祷。亲爱的天父，你是阮闪避的岛所在，甲开力，也是患难中及时的帮衬。所以地虽然变迁，山虽然摇动到海中，其中的水虽然哗哗好野影，山虽然因海中摇出，阮也无惊。今日是你所赐安息日，我们将今日恭敬奉献予你，恳求主上帝慈爱人民阮，照你丰盛的慈悲擦消阮的过失，阮的所行所做，心思意念，常常伫知也是毋知的时阵，得罪上帝。恳求主耶稣基督保护洗除阮的罪，求你互阮创造清洁的心，互阮内面有换新正直的心。伫即个新冠肺炎还伫咧全世界咧感染的时，俄罗斯甲乌克兰战争，世界济天然灾害，甲台湾的大地震，粮食的欠缺，经济上的分配无均匀，对岸的军事压力，拢互人心惊呐。求主带领阮坚定来仰望你、敬拜你。你要伫列邦中做权大，受尊做大，伫遍地上也做权大，拉稳阮的心。奉得胜的主耶稣基督圣名恳求，阿门。赞美圣歌队要用芦苇甲经火，圣诗来学罗主。
共听上帝话。记载伫亚利米书，第一位是32章的第1甲第3页，第二节是伫32章的第6甲15节。第一节，犹太王西底家第10年，就是尼布甲尼撒统治巴比伦第18年，上帝对亚利米讲：迄时巴比伦的军队包围耶路撒冷，先知亚利米互人关伫犹太王王宫的监狱。犹太王西底家甲先知亚利米关咧，问伊讲：伊是怎有缘？上主安尼讲，我要将即个城交予巴比伦王，伊会攻占即个城。第在圣经伫第6节甲15节。亚利米讲：上主甲我讲，你押接沙龙的囝哈那贝会来你遮，甲你讲，请你甲我伫阿那突去区园买回转去，因为你是我的至亲，有权利赎回。阮押接的囝哈那贝果然来找我，甲我讲，请你甲我买我伫便雅悯地区阿那突迄区园，因为你有继承的优先权，请你买。我就知上帝确实有甲我讲话。我将193公克的银，甲我的这8兄弟哈那贝买迄群，我伫契约书签名封起来，请人来做证人，姓银互哈那贝。我则法律的规定，将封捌的甲无封捌的买卖契约书，当我的这8兄弟哈那贝签名证人到伫监狱内的犹太人面前交马西亚的孙尼亚的囝巴洛，我伫因的面前交代巴洛讲：上主万军的统帅以色列上帝安尼讲，将封捌甲无封捌的契约书，拢收点伫规器内面，长期保存。因为上主万军的统帅以色列上帝讲，将来人会要伫即个地买卖厝体产园。有得远吼，以上，咱用今日经句就是尾仔节吼，第15节，咱谈2遍。因为上主万军的统帅以色列上帝讲，将来人要伫即个地买卖厝体产园甲有得远。亚利米书32章15节，搁一遍吼。因为上主万军的统帅以色列上帝讲。将来人要伫即个地买卖厝体产园甲活动，亚利米书32章15节。下面牧师要传来啥信息？即地就是了。请咱同齐来祈祷。主耶稣当管自执踮伫你的圣殿的时，求你对阮讲话；当管每一摆读你话语的时，求你用你的圣神踮伫阮逐人的心，帮助阮，互阮对领受这的话，阮的性命得到帮助，也互阮踮伫每一日领受主你真做阮的快乐，真做阮的帮助。同齐祈祷，靠耶稣的性命来求，阿免。毋知影当咱看到一片土地的时阵，咱会想到啥物呢？有的人会想讲，即个土地会当买卖起大楼；有人嘛会去想到，即片土地会当来种作，踮伫即个土地顶面，可能会当有真侪水的出产。嘛有人可能看到即片土地，嘛毋知影到底要安怎办。但是无论安怎，土地对每一个人来讲是重要的。因为踮伫土地顶面，人会当生活，人会当踮伫遮得到养饲，人会当踮伫遮得到饱足。今仔日咱所读的圣经节是亚利米甲一片土地的关系。伫迄个时阵，应该讲对先知亚利米领受上帝呼召的时，伊就知影讲，家己要行的路，并毋是一条简单的路。因为伊要去宣讲上帝的预言是啥物？规个国家
灭亡啦。伊所要宣讲的信息是规个国家要灭亡，整个犹太要互人交伫巴比伦的手，要交互巴比伦王，这个国家要灭亡。伊走去找西底家王，甲伊讲，无论安怎，你拢无法度逃脱这个歹运。无论安怎，你若是想要起来甲伊战争，伊犹原会输。灭亡是咱必然要行的路。西底家听到这个话，伊哪有可能会当忍耐一个先知对伊讲这个话？当伊咧做王的时阵，伊哪会去接受讲我竟然会灭亡呢？所以伊用家己的权势，甲这个先知关伫监狱中间。伊认为讲，只要我甲讲这个话的人关起来，这个代志就袂发生啊。只要我莫去听上帝的话，检采这个灾难就会当免除啊。当然，这是无可能的代志。代志就照耶利米所宣讲的预言开始发生啊。伫伊受关监的日子，巴比伦王的军队开始要攻击耶路撒冷，所有的军队甲耶路撒冷团团围掉咧。当城内面的人看到外面好济军队围掉的时阵，人的心是惊吓的。就算讲因在伫西底家王的时代，可能生活无遐尼好，但是现在因所咧面对的是整个国家要灭亡的事实。明仔到底伫叨落，因无法度知影，因嘛毋知。即马的耶路撒冷，也是明仔载的耶路撒冷，到底会行往啥物所在咧？所以，伫每一个人的心内底一直咧喊话讲：主啊，你敢真正要放杀官啊吗？主啊，你敢会当临宾馆吗？但是无论这个人安怎讲、安怎祈求、安怎喊话，上主无任何的回应。耶利米的预言准备要实现啦！上帝哪亲像讲要甲这个国家灭亡啦？耶路撒冷的人徛伫城墙顶面，看到这一大阵巴比伦王的军队，心内底真正是真正怨叹。伫耶路撒冷，踮伫耶路撒冷，咱捌有光辉的时刻。咱踮伫遮嘛有丰盛的时刻，万米踮伫遮会当得到饱足，踮伫遮会当领受上帝的恩典。毋过，当每一代的王渐渐失去军队上帝的心，敢若想到家己的时，一层搁一层的罪恶一直瓦滚整个的国家，因咧面对灭亡的事实。耶路撒冷的外面有济军队甲因围掉的，这款状况可能对咱来讲，并无遐尼生分，敢毋是？虽然咱现在生活过了袂歹，但是当每一摆听到回灵机起飞的时阵，你想到啥物？当咱听到回灵机搁起飞，踮伫咱头壳顶飞来飞去的时阵，咱知影。对方的军事压迫一直无离开过。当咱听到济疫情一直咧影响的时阵，咱也知影，病毒虽然看袂到，但是犹原围雷踮伫咱的身躯边。其实，咱受到真济势力将咱困掉的，咱是受到济压力。受到足侪物件，将咱的生活全部拢捆绑掉。外在的捆绑会影响到伫咱每一个人内在的捆绑。搁说来，明仔载到底要去对？咱会问这个问题：面对遮尔济压力，面对遮尔济看袂到的威胁，甚至是到伫咱每一个人的心，也是咱每一个人的身体。拄着病痛，拄着艰苦，
有遮尔济势力将咱围掉的时阵，咱渐渐开始失去愿望。咱也若亲像踮伫耶路撒冷的人共款，敢会当走出去无？敢会当出去？也是一直踮伫遮，咱受到足侪物件将咱围掉的，未来要行远对。顶礼拜，秀恩老师踮伫咱中间，伊踮伫香港咧教册，所以我甲伊讲话的时阵，拢会讲到香港所拄着的问题。我问伊，这几年来学生有啥物影响无？伊甲我讲，其实愈来愈侪人离开香港，会当出去的，拢出去啊。剩的是无法度出去的人，无法度出去的人，也是已经出去的人，其实拢咧面对讲未来到底这个所在要行远对？未来这个国家，未来这片土地。到底会发生什么代志？看会到的势力，甲看袂到的物件，一直在影响咱。外在影响世界的战乱，至到伫咱即马生活的物价愈来愈起价。每一个少年人生活压力嘛愈来愈大。对疫情造成踮伫山顶咧上班了后。嘛有侪人，伊的身心灵开始出问题，主要的原因是因毋知影到底什么时阵是下班，还是什么时阵咧上班。因为看起来踮伫山顶，每一个时间拢咧上班，也每一个时间拢咧下班。伫这款式现实遮的势力影响的画面，咱怎样成做一个军队基督的门徒呢？讲到基督徒，咱到底安怎想家己，也是别人安怎看咱？敢若是用嘴要不断向咱宣讲讲，咱来传福音，固定参加教会的聚会，互教会当运转，遵守一切诫命，讲顺服上帝吗？来到伫教会，哪亲像离开咱的生活？敢真正是安尼吗？其实。咱一直受到这压力所影响，来到伫教会，并毋是爱咱莫去面对这个现实，是踮伫上帝的话中间，咱怎样要勇敢向前行？耶利米讲上帝的句言，伊知影耶路撒冷的未来是啥物，毋过上界重要的代志是耶利米并无离开这个所在，伊知影这会灭亡。但是耶利米犹原踮伫遮，伊坚守踮伫伊家己，也是上帝所交托互伊的使命中间。伊应一个互人关家的事实，也应指规个耶路撒冷拢会灭亡的事实。离开是选择，留落来嘛是另外一个选择。无啥物是对，也是毋对，只有。上帝的心意到底是啥物？伫现在这个时代也是同款，无任何一个选择会当讲是完全正确。时代一直在变化，咱的生命阶段也一直在变化，咱所面对的实况也一直在变化。无任何一个选择是安全，无任何一个决定是绝对袂错误的。咱敢若会当问的是。主啊，你的心意是啥物？踮伫这个黑暗中间，踮伫这个受到这势力所围掉的时代，我到底怎样听你的话？对于安尼，开始去问，我怎样听到生命中间别人的艰苦？咱是要继续学习咧，敲找上帝要带领咱行远对。都踮伫迄个时刻，耶利米的一个亲情，就是伊阿叔的囝哈南灭走来看伊。伊毋是干那来看伊这个关伫家国中间的亲情，伊要求耶利米爱做一件事，伊要求耶利米爱去买我的土地。
伊要求亚利米爱去买我的土地。照以色列的律法，当一个亲情要卖伊的土地，拄着困难的时阵，就是伊的亲情无继承人的亲情需要甲这个土地重新买转来。所以这件代志看起来是亚利米的责任，而且上帝早就已经对伊讲：你爱去甲你阿叔的囝哈拿麦的土地，甲伊买落来。毋过，咱想一下，即摆外面踮伫战乱中间，所以即块土地的介绍到底是怎样？外面踮伫战乱的中间，为什么要去买即块土地呢？即块土地到底有啥物款的意义？当全部的人一直咧想的是，咱即个国家要灭亡，咱会当逃走，赶紧搁逃走。为什么上帝爱伊买即块土地呢？无论安怎，亚利米伊的亲情将即块田园甲伊买落来啊。圣经对咱讲，有的圣经讲伊买17块银仔，有的踮伫咱今仔日所读台语的圣经中间，咱所讲是偌济钱？193公克的银。无论安怎，咱嘛毋知影到底即个计数是好也是歹。但是亚利米都踮伫一个面对战乱、面对一个得要灭亡的国家，伫即个处境中间，上帝爱伊买即个土地，所以伊就买啊。若是照咱今仔日来看，即个买卖绝对是了钱。为什么要踮伫遮买即个土地？毋过上帝预言继续对亚利米讲，即块土地有一天会阁恢复。即个城有一日会阁恢复伊的阳光。踮伫即块土地顶面，有一日人会阁转来，人会阁转来遮买卖厝体，人会阁转来遮种作，人会阁踮伫遮看见葡萄园重新阁有出产。以色列就是迄个葡萄园。有一日，咱要踮伫遮，要踮伫即块土地顶面，看见水的出产。虽然踮伫整个世界，虽然踮伫济济势力的捆绑中间，咱拄着济济艰难，也拄着济济艰苦，甚至认为我要怎样往未来行的愿望拢失去的时，上帝应允讲，踮伫即块土地顶面有愿望。踮伫即块土地顶面，人会阁转来。踮伫即块土地顶面，咱会重新看见有人踮伫遮买卖，有人踮伫遮种作，所以咱会重新阁徛起来。这是上帝的应允。即块土地就是啊，即块土地就是上帝的应允。即块土地就是，这是一句真出名的话。踮伫100几十年前，马偕坐船入淡水河。马偕坐船入淡水河，看到两边的山，伊咧讲 Formosa，This is the land。即块土地就是啊。伊到底看见啥物？伊所看见的，敢是啥物拢真好的台湾吗？还是友善的人吗？恐惊毋是吧？迄个时代的台湾生活环境无亲像今仔日，更加无可能甲加拿大会当相比。迄当时的人对宣教师，咱也知影。每一代的宣教师拢受到人民的攻击，人认为讲遮个人来遮是要做啥物？伫遮尔济看会到也是看袂到的势力所捆绑的时，伊到底看见啥物？为什么伊讲 This is the land？ 伊看见啥物？今仔日咱踮伫人门教会，咱的土地
是丰富。对面咱有一大片幼稚园的土地，这是迄当时啊，万英华用4000块买落来的田园。伊用4000块买落来，伊看到啥物？伊是看到遮会当真有价值吗？伊是看伫遮真正真有发展吗？伊心内底有一个比看会到的物件搁较水的画面。伊用4000块买对面咱规片土地的时阵，伊心内底所咧想的是，这个所在要真做幼儿教育的所在，这个所在要真做主日学的所在。咱踮伫即块土地顶面，咱看见对100多年来宣教师所流落水的遗产。因来到遮的时阵，因未看到足阳光的，但是踮伫因的想象中间，因要看伫每一个人，对大人到囡仔，踮伫即片土地顶面得到帮助。踮伫即块土地顶面，得到上帝的恩典。今仔日的咱自集踮伫遮，踮伫即块土地顶面，咱敢有看见？伫即块土地顶面有新的愿望无？踮伫即块土地顶面，咱会继续讲上帝的故事无？伫即礼拜中间，我看网络顶面英国伊丽莎白女王的国葬，互我真深的印象。若是大家有时间，其实会当去看，去网络顶面找，看到整个庄严的气氛，管风琴的声音响起，咱真熟悉的礼拜甲诗歌，整个踮伫礼拜堂内底，讲道的主教讲，咱会过相见面。伫迄个气氛中间，人的心减菜有一寡毋甘，总是嘛踮伫整个的礼拜中间，看见一个平静安稳的力量。迄是一个平静安稳的力量。虽然踮伫整个世界的混乱，虽然踮伫有战乱、有疫情、有侪物件，一直踮伫遐，然后一个代表稳定力量的英国女皇离开啊。毋过重点是啥物？重点是讲道的人讲，伊是上帝的奴仆，伊是上帝的奴仆，咱踮伫遮。是要敬拜上帝，所以当迄个管风琴的声音开始响起，侪人开始吟圣诗的时阵，迄个力量咧讲啥物？迄个敬拜上帝的气力，要向这个世界宣告讲，看会到的势力，甲看袂到的威胁，并袂当影响咱每一个人的心。踮伫即块土地顶面，咱属伫上帝；踮伫即块土地顶面，咱是军队上帝的人；踮伫即块土地顶面，咱是真做上帝的奴仆，为着要见证伊的应允永远伫地。有一个香港神学院的老师。咧看整个的礼拜中间，伊讲若亲像上一堂主日学的课程，伊咧观察英国媒体的报道，看见侪人一直排队排足长的，可能排几工、排几点钟，为着要做啥物？敢若踮伫头前准备踮伫遐默哀20秒。然后就离开。因问一个问题：到底为什么？到底为什么值得所有的人安尼排队，敢若为着迄20秒？
伊毋是做啥物伟大的代志，无起啥物伟大的建筑物，乃是踮伫过去这70年来，伊见证一件代志，伊甲英国人民做伙向前行。无论是二次世界大战，也是即碟拄着疫情的动乱，伊犹原坚守踮伫伊的位置，伊犹原坚守上帝交予伊的使命。即块土地会因为每一个忠心服侍上帝的奴仆，带来真正的愿望。虽然有侪侪冲击，虽然有侪侪咱看会到，也是看袂到一切的冲击，滴到咱心内底有侪侪看虑，有侪侪烦恼，也面对我的身体、我的心灵，哪亲像愈来愈衰烂，但是咱犹原是上帝的奴仆。进一步，当咱愿意成做一个上帝忠心的奴仆，透过敬拜，完全将荣光归伫伊的时阵，咱会去看重每一个咱所接触的人，咱会看重每一个咱身躯边的兄弟姊妹，咱会经验上帝的疼踮伫咱中间。耶稣基督道成肉体踮伫咱中间，伊真真正正活伫这个世界，活伫迄块土地顶面，踮伫迄块土地，引带门徒，医治众人，对整个宗教体制发出挑战。2000几年来，到今，咱也继续跟对耶稣基督道成肉体的脚迹，都踮伫即个土地顶面，咱是受上帝拣选的人。踮伫即个土地顶面，咱是受到上帝所交代使命的人。要看见，伫即个土地要永永远远，互每一个受伤的人得到医治，哀伤的人得到安慰，困苦的人得到帮助，需要的人得到教育，得到陪伴。踮伫即个土地顶面，永远有新的愿望。This is the land。咱每一个人的心也是土地，伫咱每一个人的心内底有上帝的空间，伫咱每一个人的心内底是去抵挡每一个外在的声音。转到你家己的心，伫即片土地顶面，咱也要重新起造咱的生命，是诗歌的声音，是上帝话语的声音，是每一个祈祷的声音。踮伫咱生命即块土地内面，咱要看见，伫遮有丰盛的出产，遮是葡萄园。虽然面对侪侪压迫，面对侪侪现实，但是咱犹原徛伫遮。教会要永远互人愿望。踮伫每一摆做礼拜的时阵，上帝的话要互咱开力，继续向前行。This is the land。请咱做伙来看我所写的这段话。这个土地捌辉煌，捌丰盛，万米饱足，有生命踮伫遮。这个土地，担也受到围困，担互人断绝。过往的一切，拢成做空。这个土地就是受围困的先知，坚守踮伫遮，搬过的眼界去看去捌，心
的画面。人会阁转来，田园会阁踮伫遮得到耕种，葡萄园会阁丰收，即块土地就是啦。This is the land。即块土地是上帝交互咱啊，交互咱管理，交互咱去起造，交互咱去互济济人得到帮助，互济济不安的人来到伫教会中间，因要得到平安；互济济惊吓的人来到伫教会中间，因的性命被换新，包括咱家己，咱要得到平安，咱要换新。请咱做伙来吟一首圣诗，愿为万民求主照顾。同齐来祈祷，主管的上帝，当管自执踮伫即块土地顶面，管知这是你所交托互管的，互管踮伫遮通成长，互管踮伫遮通服侍，互管踮伫遮通分享，互管踮伫遮通见证。伫这个充满动乱、充满济济势力引诱的时代，阮踮伫遮，要成做你忠心的奴仆。踮伫遮，阮要献上敬拜。主，阮感谢你，因为你踮伫早前，通过宣教士看见即块土地，无论是马街，无论是巴克利，无论是万英华。因拢看见 ，This is the land， 这块土地就是啦。是，所以阮会当踮伫遮，阮会当踮伫遮，一代搁一代见证你的快乐；阮会当踮伫遮，一代搁一代领受你的平安。
关注点伫即个充满动乱的时刻，互阮阮身躯边的人见证，伫主耶稣，阮有望；伫主耶稣，阮有平安；伫教会，阮会当领受恩典，阮会阁徛起，阮会阁把足，阮会成做丰收的葡萄园。同齐祈祷，靠耶稣的名，阿免。请咱同齐用奉献来回应上帝的听。谢。我来报告几项教会事工，咱大家分享。咱的北克利圣经学堂这礼拜的范围是踮伫马可福音12章28节到44节，所以请咱拜三踮伫山顶会当做伙来参与。后礼拜咱教会是要举行敬老感恩联合礼拜，所以咱两场礼拜是合并。为踮伫礼拜中，咱为三甲守圣餐。所以因为咱的迄个70岁以上的会员名单有刊踮伫咱的周报顶面吼，所以嘛邀请咱，因为咱后礼拜会有一个敬老的礼金要分送给每一位70岁以上的士大人吼，所以若是咱来看这个名单有啥物重大的所在，请咱来办公室这边来做更正，好无？所以请咱会当做伙来注意这个名单吼。好后礼拜踮伫主日礼拜煞以后，咱也要召开小会，所以嘛，请咱小会员会当做伙来参与。过来后礼拜拜六，我会去到伫台东马人教会来担任东美中会中级训练的讲师，也请咱同齐来带导。好搁一项报告就是，咱后礼拜拜六的上午9点到12点有一个特别的聚会，这是圣经的翻译甲宣讲，特别是用咱即马所咧读即本新翻译的现代台语译本来成做一个例，
啊，讲师是咱教会的梁望会老师，啊，所以邀请咱吼，如果咱对这个圣经现代译本的翻译有兴趣的兄弟姊妹，邀请咱会当做伙来参与，啊是9点到12点，踮伫对面的松大教室内面，啊报名费100块，所以是现场来缴费，所以啊，若是你有方便，互咱知影人数的话，有兴趣想要参与的，互办公室这边知影讲。大概你想要参加，啊，办公室记偌济人，啊，但是费用是后礼拜来到现场，你交互总会的同工，所以邀请咱大家，这是咱教会，伫咱教会主会梁望会老师，伊要咱介绍踮伫现代台语译本的翻译，所以会当邀请兄弟姊妹做伙来参与。好，做以上这的报告。今仔日当有一位新来的姊妹李智慧姐妹踮伫咱中间吼。啊，会当请伊徛起来，咱做伙欢迎伊。啊，甲伊个好欢迎伊。咱礼拜刷以后，咱会当搁做伙彼此三请安，愿上帝恩典，甲咱每一个人三伫地。咱做来吟上行圣诗，圣诗389首。阿罗上帝至权至尊，请起立吟全首。上帝至权至尊，造化的主万福原本，天定生死，天下万民，永远我道北行成圣。受上帝祝福，愿咱得到主耶稣基督恩典、天父上帝的疼痛，以及圣神的相通甲感动，常常踮伫咱的生命中间，也互咱真做正人的祝福，对答直到永世代无煞。阿免。谢谢。